没有把片子看，因为如果烧掉，他应该把它切起来再放，所以他可能没有，就很生气。然后到第4年想，可能还是要再拍一部，所以那时候就想了这个题材，就想一部片子去跟金穗奖的评审对话，所以就想用一个最简单的方式，然后所以片名硬跟硬与凹，就是我觉得就是英文的硬跟凹的翻过，所以我觉得硬跟凹就是可能是一个沟通，或是说可能有点做爱的感觉。然后Number 3就是之前拍了3部，所以可能有这样经验或是什么意思啊？大概名字是这个意思。那我刚刚会想到散文电影，就是因为它其实里面第一部里面有很强的批判性，然后因为之前在读到这部片的简介的时候，他就是说导演就是说这部片是拍给就是金穗奖的评审看的，就是因为之前没有入围，然后所以我觉得那个批判性是很强的。然后另外这是会让我想到是从散文电影的角度来，或许是一个切入的地方。然后另外从实验电影的角度的话，里面有很多就是翻拍像蒋曼的《英伦末日》，还有《圣女贞德》，然后还有很多不是美国的记认得出来，就是我比较好奇的是，在那个时候会有这样的一个概念，我们现在是叫做旧片引用的概念。那个时候是有受到什么实验电影的影响吗？还是说就自然而然发展出来这个引用旧片，然后再把它重新诠释？因为那时候大学，我觉得生活这样乏味跟单调。然后我记得那时候去看那些得奖或学的片，我觉得对我而言，我觉得蛮可怕的，是学生的生活。那我不想去拍那样东西，可是我也跳不出一些可能比较深度的内容，所以我还是从我自己去出发。然后我觉得我刚看里面的片子，大部分应该是高达的片子，然后我非常喜欢高达，因为那时候在电图书馆插去这边看，然后我觉得看他片子我根本去看不懂，是看他片子就是可以享受很多，可以在里面想很多东西。然后我记得那时候我们的社团，就我们自己有集合一群人，然后这几个人就是我们自己称自己是赖火族，然后那个赖火就是从高达的赖火这部电影来的，所以里面有很多的片段是高达赖火的影片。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是可能在台大里面算是比较叛逆，就是我们一定要在校园就穿拖鞋，然后穿白色内衣，那白色内衣上面还有喷赖火2个字，然后就是，然后我们还有办一个刊物在台大摄影社，所以那时候我们就是整天看电影，然后根本也不读书，干嘛就是打会。所以我觉得整个生活都是这样，所以拍的片子也不想出去拍什么题材，所以我觉得就是翻拍，然后。我记得那时候，应该这部片子是用3卷8里面底片然后拍，然后有一卷就是我翻拍高达的，还有在翻拍一些字幕，然后再去我家的底楼拍一些，那时候住永和就拍一些有浮桥、符合桥的东西。然后这个就是很随机的透过窗户曝光，然后也不去考虑到太多逻辑，就是就让它，因为我很难去控制。大概是可以多准确，所以就是让这几个东西很自然的先就是重放在一起。但这片有几个 part 是这样，是像第一个 part 是那时候回家，我家在高雄，然后刚好有一卷无声的巴黎，我就拿去拍，就去海边拍，然后就看那个小孩，就觉得好有趣，他一直在躲我就一直拍，然后我觉得就剪在第一个画面，然后就是所以刚圣女贞的那个画面，刚好是高达赖火里面那个女主角，她就去电影院看，所以高达就翻拍了圣女贞的，然后就也
再翻来看，因为我觉得那个蛮有趣。好，这边离题一下，就是导演刚刚说你们有办刊物，那份刊物是主要是在台大试音社是主要是摇滚乐跟电影，所以那个刊物就是有电影。有留下来吗？有。之前北师大有个展里面还有这个，像蛋汤魔那时候我们都是同一时，在同一期然后一起办。那还是问一下，就是我原本的问题是当时比较活跃的实验电影创作者有谁？然后因为这个涉及到就是导演说就是前几届得奖的金穗的都很恐怖嘛，所以可能会就名字不小心就曝光了。就是当时同样年代就是比较活跃的台湾实验电影创作者有哪些人？其实有认识有聊过，就是高崇武，然后文化那边有一些像石昌吉或相关，就他们也有几个人。大概我熟悉就是这些。然后我记得那时候会看到张道堂跟杜可风的影像，我觉得那也是还蛮像的，至少比金穗奖一些东西都来的一个启发。然后这部英语刀是片头字幕就写的是写给蒋曼的一封信嘛？那这个形式其实在台湾的创作也是比较少见的。然后刚刚导演来说，其实是要跟金穗奖的评审做一个对话。那我会想说，这个录影书信的概念是怎么，导演是怎么想出来的？然后当时台湾是不是也有相同的人在做这些事情？不知道他有没有其他在做，就是为什么会想要给蒋曼？因为那时候在好像连续2年的国际展，我看到《冰与末日》还有《Garden》，然后是在那种就是非常大的戏院看，然后看非常大，然后你看那些很粗糙的8厘米在那边放，然后又是80-90分钟，然后我就觉得怎么可能这样子？就是这么实验或这么粗糙或这么生猛有力的，居然可以在这么大的地方放，然后我们的片子就是可能没人看，就觉得差别很大，所以会觉得不知道，我觉得这是有一个落差，就是为什么会写讲，就希望有一天也可以把这东西，就自己也可以做这样，然后可能可以有一点点的被看过这里。那个时候除了蒋曼之外，台湾还有机会看到哪一些国外的实验电影？不太确定，因为那时候应该就是国际上或是有一些录影带。因为第2部的时候，让我会想到马盖的题，就是用照片来说故事这样子。那个时候有看过马盖的片？那时候应该都会听过这样的片子，只是应该说到现在我都没有把它电影看过，因为它整个都是照片，它对我也是。我最近还有努力要想要看，只是还是看不了。那为什么会用照片？就为什么会混合这么多东西？是我想要可以怎么样可以真的把片子拍出来，然后有一个很独特的形式。我觉得如果都用底片，因为那时候还是用16厘米创作，所以底片还蛮复杂的，包括声音，包括底片的架构，还有器材跟，所以那时候就会混合一些 video， 然后8厘米的底片还有相片。然后第2部片是因为我们去日本拍，我们所有的库跟我们库也只有5个人，然后我们带一台16厘米，带一台8厘米，然后带了相机，还带一台那种很那个数位相机。那底片我记得大概只带10卷，所以很担心说，万一拍完了没得拍怎么办？所以就是
希望中间穿插很多不同的素材，都这样去讲这个片子。我觉得纯粹是去找形式，或是可以不要那么大的影片。那另外就是我觉得英语要最精彩的部分就是当那个最后超八那出来的时候，那它看起来就是很随手这样随意拍的一些日常生活的片段。那我想问的是，导演是平常就有在拍摄的习惯吗？还是说特别为了这部片去拍的？平常并没有特别去拍，除非好像要交作业或是大家短片要干嘛。那这个应该就是要去报名之前，可能10天或是去拍的，因为我的习惯是，我不喜欢乱拍，因为我觉得拍了也不会整理，就会丢在那里。而且我觉得每次拍的东西的感受不一样，所以我觉得会比较希望是拍当下的，而且很多像刚刚讲的宠物图光，有很多都几乎是没有剪接去把它放进去，在摄影机里面就完成。对，因为这80米根本不可能就是有后期叠影或什么，都一定是现场在底片里面去做。那个时候底片80米贵吗？上面讲3卷1000块，就1卷大概300块。然后有地方装。那时候富士还可以穿。然后第2部片在日本拍的，那时候我们也去买了大概10卷的80米，因为那时候我们知道日本还有在冲，所以我们就特别买了，在日本买80米，在日本冲到日本过带完再寄给我。这样大概会花多少钱？我记得在日本过转成数位还蛮贵，可能要4-5千块。应该是蛮贵的。但底片，我觉得10年前应该还好。那另外一部分就是说，这些这么怎么讲？从专业的角度来看，比较属于很不合格的影像，比较错误，说不合格好了，不能那导演是怎么把它运用在片子里面，怎么编排的？有没有一些想法？就是怎么运用这些看起来很杂乱的素材，或者是一般电影里面是被允许的这种片段？应该说我还蛮喜欢这样子，所以对这样东西就有特别的感觉。那什么编排，我觉得有时候都是随机，你会找到一些感觉。像 Happy Birthday 那时候我做了一系列的大概6支这样的片子，然后那时候也不太会用Final Cut，那都是用16:05拍的，可是把它转成数位再剪辑，然后我们也有跟一些数位相机拍的一些影像剪，那时候不太会用Final Cut，所以剪在一起的时候，有时候 frame 就跑掉，那就觉得哇，这好好看哦。有时候歪掉，有时候变大，突然变小，就觉得好好看。那就觉得，是不是可以这样子？然后后来这1-2年，大家开始流行，在电影里面也就片幅也在变，有正方形，有像聂良也有，其中就有一个它是变成快荧幕，就好像大家也开始在尝试这种东西。我觉得那时候我们还蛮前进的，就是对。可是我觉得那是一种错综找到一种蛮有趣的感觉。然后会用影片停格式，我记得那时候我有拍一个陈奕迅的 MV，叫做好像我们都紧吻。然后那时候我们用16拍，就拍冲回来就发现片是滑片，就是大概80%的滑片，所以我们只有从滑片中间去找到其中几格好像影像暂存的，有点模糊或有点清楚，就把它停格下来，开始慢慢去拼凑，把故事
再把它讲出来，就是说，我觉得那是被迫要这样去做，可是我觉得还蛮有趣的。所以像 Happy Birthday 里面有很多也是，我不知道我那台 Boss 什么时候会突然滑片，所以有1、2卷它就会滑片，有些就正常。可是我觉得就不用管那么多，我觉得就很有趣。就是比较随性的一种创作的。对，就是我可能把一些可能性、游戏规则先弄好，然后就去做，然后到时候剪接的时候再来解决问题。好，然后接下来是英语凹的旁白的部分，我觉得也是非常有趣，但是因为怎么讲，收音的关系吗？还是放的关系？所以有一些字其实是听不太清楚的。我有整理了一下，但是有一些字实在是没办法。就会有很多像我们有一些跟我们昨天的放映其实有点呼应，就是会有很多字啊、illusion 啊、time 啊、history 这样的东西。然后还有什么我是王八蛋啊之类的这些。然后我最深刻的是老而不死是为贼，这个是在说给评审听吗？应该是吧。那时候是大学生，会觉得评审不是，而且选出来都是那样的东西，所以有点在骂他们。可是你前几届应该就是高雄理工，高雄应该只有那一届吧？他并不是都有。对，应该是你。我觉得高雄理工可能还不错，可是你会看到有一些得奖的，你就觉得这个也会选上。不是说都很可靠，而是说为什么这样东西会？就是想跟评审有一个对话关系这样。好，然后我另外找到一个关键字，就是说里面说对不起，这个不是前卫电影，然后只是生活中空白的无聊片段。那这个会让我想到就是美国日系电影的传统里面，就是它就是其实也没有什么想法在拍之前，然后就是一直拍，就是拍日常生活。那这个概念导演之前有接触过吗？还是说就很自然的发生出来？我记得那时候上大学之后去报金穗奖第一部片，那时候还没有 MV 这个东西。那时候我记得是就拿8厘米就去拍一些小孩子，拍一些人，然后后来就把罗大佑的《不然服》就穿上去，就变成一首。我觉得那时候没有 MV， 所以我觉得那时候还蛮酷的，所以就变成一个这样。那我不知道这可不可以呼应你讲？就是从以前的素材里面去找到适合这个东西的，然后把它用上去。第一部会是这样，可是后来2、3，我记得第3部叫《无题》，然后是无题，就是那一年的。那应该也是就是把那一年的一些，不知道在拍什么地方，只是我已经忘了内容是什么。好像还有昨天就是导演第一部测的那一部叫康对，也是类似的创作手法。对，因为我是高雄人，所以来台北就对台北一些东西很有感觉，所以就会，然后8厘米在那时候的东区或是乱拍，东区跟新的地拍，那最后就把它减轻成是我对那时候台北的一些感受。那一部有报金穗吗？对，应该不是那一部烧坏，是下一部烧坏。其实我也很喜欢那一部，就是那样子的一个创作的方法。然后